每一块昂贵的法国鹅肝背后，大鹅悲惨的一生。怎么悲惨了？你是无锡泛滥吧？人类为了吃到更大块、更香滑的鹅肝，不惜对刚满12周的未成年鹅痛下黑手。我们农场饭来张口还管够，来张嘴。农场主用20多厘米的铁管塞进鹅喉咙里进行强制灌食。我快不饿，别废话，给我吃！长期进食量是实际饭量的5倍，让鹅年纪轻轻就患上脂肪肝，远比普通鹅的肝大6至10倍。